男人在路边发现了一只小狗，可没想到的是，他只是摸了一下，小狗便认定了男人，一直跟在他的身后，最后直接跟着他回到了家里。起初，男人以为小狗只是饿了，便拿来食物喂给他吃，可没想到的是，当男人抱起它时，却发现他的身体有一个明显的伤口。见状，男人赶紧将他带到宠物医院，好在伤口不深。当天，男人便将他带回了家里。从那天起，男人便做起了全职奶爸，每天细心地照顾着小狗，给它喂食，陪它一起玩耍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小狗的伤势逐渐恢复，可男人却意外地发现，它的叫声不像狗，更像狼，还特别喜欢吃生肉。直到一旁的朋友一语道破，男人才知道自己一直养的都是一只狼。但即使如此，男人并没有将它抛弃。在这段时间的相处下，他们早已成为彼此心中最重要的一部分。后来，男人给她取了一个来财的名字，就如当初遇见她一样，给男人带来了幸运，也带来了最温柔的陪伴。他们一起遨游世界，一起穿越山川，一起享受大自然的美好。